然后还有牙根牙门牙过长是很危险的。除了门牙歪斜之外，就是要定期检牙，还有就是他们的环境，饲养的环境一定要是能够止滑或者是软的地面，像那样子。哦，对，像玄兔子有铺草的这样。哦，所以没有巧屏就是用那个布下去。对，因为他们会咬巧屏，所以就会让他们在布上面行走。要不然就是会变成像他这样子。他行走的时候，你可以明显看到他的脚是开枝的，就是他以前的环境没有止滑，所以才会变成这样子。哦，你说他走路的时候？对，像他的脚，他已经开枝了。对。然后如果环境地垫不够软，环境的地板不够软的话，会有些兔子脚底会红肿。哦，翻过来它整个脚底是红肿，整个脚底就会红肿。就会造成偏执，这样之后的照顾就起来会比较费时费力啊。明白，所以地垫要够软，一定要吃草，就是养兔经验里面很重要一环。所以是吃草护他们的牙齿。无力，所以如果地垫没有比较软，或者是偏执状况严重的话，瘫痪的话，它就会变成要定期的去帮它清洗它的屁股、它的粪便这样子。哦，因为它就变成会一直坐在地上，它会屁股会粘到一些盲肠便。对。然后其实现在如果养得好的话，基本上跟狗的寿命是差不多长的，像它确实蛮久的。对，是可以活得很久，像他就已经活了十岁以上了。对。哦，牛奶有十岁了。他已经对啊，十岁以上了。对了，蛮久了。建议的话就是，一定要多吃草，对，然后环境上面一定要地垫是软的跟止滑的。就一般我们现在踩的这种地板是会太滑，对他们来说太滑。对，一定要铺软垫。有些人会说，以前有人说兔子不能喝水，其实这是错误的，就是如果不喝水的话，真的会死掉，会便秘。对对对，他们会，所以一定要，对，一定要喝水，然后记得一定要喝，就是煮过的煮沸过的水，不能喝生水，因为之前就有人问我拉肚子，对，他们会拉肚子，就像人一样，他们其实我们。基本上我们也不会去喝生水。绝对不会。一定会用饮用水。所以水的话就是一天换一次就好了，还是三餐都要换？像这种水碗的话建议是每天换，因为它会长一些像生物膜啊、细菌啊之类的，所以每天都要清洗。 OK， 一天最少要换一次。对，一天至少要就是每天清洗，让它换洗这样，就常温水就可以了。对，好。它基本上，如果我们要剪指甲的话，就会这样包，就是一手拖住它的胸前，然后一手拖住它的屁股，